下面就是第十七节了，龙向妇人发怒，去与他其余的儿女征战。前面我们看到逼迫那个生男孩子的妇人，因此呢就是以妇人为一个整体的。可是到现在啊，到十七节变了，龙向妇人发怒，去与他其余的儿女征战。他是向这个妇人发怒，但是呢他是对准了妇人当中的其余的儿女。这其余的儿女是指的什么？少数的，少数的末后的儿女，少数末后的就是其余的儿女，又少而且是末后的。为什么？为什么这个时候这个龙要对准这个其余的儿女呢？为什么？为什么他不像对受伤的诫命？大家讲得很好。那为什么他不攻击别的儿女呢？当然别的儿女不受伤的诫命，但还有很主要的，别的教会从罗马教皇势力衰退1798年前后以后呢，一直到了1844年这个阶段，教会退后，大大的退后。宗教改革所得到的成果是辉煌的，但是后来呢教会呢就世俗化。那个时候呢按历史来讲正好是那个文艺复兴科学发达的时候。我们研究这个记载关于一些科学的发明啊，像这个火车呀、汽车呀、飞机呀，都差不多在的时候，是在18几年，最早18几年开始的时候，发明汽车、飞机，又很快的就进入到这个19、20世纪了。这个科学发达就很快，所以那个时候呢，人们呢都陷于一个贪爱世俗的这么一个境地之中。所以怀师母呢，他在善恶之争里面呢，我给大家可以略微读上了几句话。393页，竖排本的393页，善恶之争里面提到，他说呢，业在此时，就是在1844年啊，这个以前这个时间，美国各地的教会中呈现了显著的变化。在过去的几年，就是1840年以前呢，各教会已经有了一种逐渐而不断增强的以服世俗的一个趋势，就是顺从世俗了，和真理和真实属灵生活方面的相同的一种退化。但在1844年有许多的现象说明，几乎全地各教会中都有了一次突然而显著的退步。一位牧师他就这样说，他是菲拉德尔菲亚城的一个大教会的牧师，他在美国长老会所召开的一次会议当中，他这样说，他做牧师20年当中，每一次主持圣餐的时候啊，总有或多或少的人加入教会，但是最后这一次没有一个人加入教会。现在再没有人觉悟自己的罪，再没有人悔改归主，而在一般已经信主的人中呢，也看不出有什么灵性上面的长进，再也没有人来找他谈话，论到他们自己灵魂得救的问题。随着经济的繁荣和贸易与工业的光明远景，众人也就相应的更注意世俗了。这种现象是普遍存在于各宗派之中的。这是一本书啊，怀师母在历史书上面他是引证下来的，他每一段话都是引号，不是他自己说的，就是历史上记载这一段时期的教会的情况，是在爱慕世俗，因此呢魔鬼看到了，
这就属于我的了。这个教会虽然是宗教改革了，因信称义也有了，但是他们把因信称义去掉了，去按住世俗了。可是其中他看到了那个其余的儿女啊没有变化，不但没有变化，而且他们在1844年就开始他们要恢复教皇已经把安息日改为星期日，他们成为不破口的，要遵守上帝的诫命。而且在他们中间呢还有先知，我们呢要到下午了，我们这点还要给大家说一说啊。预言之灵怀世母，我们教会的发起是贫穷的。怀雅哥他穿的衣服一件大衣，原来的布都看不见了，整个是补丁啊，一块一块的，很穷苦。怀世母怀雅哥结婚的时候，大家记得吧，他所有的东西有多少，所有东西一个小箱子，用2.5元买了几张旧椅子，还买了一个床，借了一个朋友的家，就这样就结婚了。所有的家产一个小箱子，就这样简朴的。花雅哥给那割草搬石头，我们教会的建立就是这样。他们没有爱世俗，他们是一心为上帝的。只有这个教会他们建立时，在众目啊都仰望着世界上的繁荣，爱慕世俗的时候，我们的教会在穷苦当中建立起来。所以呢，魔鬼看到了这个教派，我一定要仇恨他，他们是受上帝诫命和耶稣真道的。这个时间我们看来正好就在这个时候。这一段历史呢，我们还需要有一个来说明，为什么能够应验这段预言呢？还有一段预言，那就是2300日。2300日预言的应验，才有一般经历了先天后苦的，上帝要从先天后苦的子民当中去选他最后的儿女。所以呢，我们还需要呢把这个2300日的这个预言啊，大家再复习一下，能够使我们呢对2300日呢能够更加的有个坚定的认识。所以讲到这里呢，我们已经基本上知道了龙所攻击的就是那个手上的诫命和耶稣真道的。我们要坚定一下，是不是有预言预言到在主来以前有这个手上的诫命的儿女呢？以赛亚58章，我们请大家再看一下以赛亚58章。以赛亚58章13-14节我们都会背的，都很熟悉的，关于怎么样遵守安息日。现在我们要提出来的就是第十二节，我们一同来读一下以赛亚58章第12节。那些出于你的人必修造久已荒废之处，你要建立拆毁垒带的根基，你必称为补破口的和重修路径与人居住的。在以赛亚58章啊前面呢还特别提到这般的儿女，他们有好的行为，他们进食不是就说单单为了进食，而他们进食真正达到了上帝的喜悦。所以在前面就说要把你的饼分给那许多饥饿的人，漂流的人能够接到你的家中，使赤身的人有衣服遮体。这个时候呢，你的光就要发现好像呢早晨的光一样。第9节也提到，从你们中间除掉众恶和指责人的枝头，并发恶言的事，
而且呢，向饥饿的人发怜悯，使困苦的人得到满足。你的光就必在黑暗当中发现，你的幽暗必变入正午。十一节，耶和华，你的时常引导你，在干旱之地使你心满意足，骨头强壮。你必像交换的园子，又像水流杜绝的泉源。紧接着，那些出于你的人必修造久已荒废之处。因此你看到吗，这些儿女确实是像以赛亚前面所说的，他们预备好自己，都是非常的爱主。你像怀什么，他接受了复临运动的信息以后啊，他是多么勤俭呢、啊、这个地方说把穷苦的人接到家中啊，为衣服的给他穿，怀什么每天织的袜子，羊毛五分钱，羊毛五分钱得到以后去把它收起来，天天收起来以后把那钱买圣经买单张，一天的劳碌用了不多的收入就完全做传福音的工作。所以啊，我们这许多先贤都是这样，被约瑟啊、怀雅各啊、啊那个爱德生李奇啊等等好多的人呢、啊，下面我还可以给大家提一提，他们都是很清苦的啊，像以赛亚所说的这样呢，就扶起来一个修造久已荒废之处，是不是啊？久已荒废的是什么呢？刚才我们读的这十二节，那就是被罗马教皇已经破坏的上帝的律法。那个还有呢，拆毁的根基呢，更清楚告诉我们是律法根基，上帝之国的根基就是上帝的诫命，被拆毁了。你要成为补破口的，补什么破口？就是上帝律法被破坏了，根基也拆毁了。我们教会就是把那个教皇已经毁坏的把它修起来，和重新路径与人居住的，把这路修好，让人不至于啊再去跌跤，不至于再跌入撒旦的网络。下面就紧接着说，你若在安息日调转你的脚步啊，前面是成为补破口的，怎么补？那下面就说安息日调转脚步啊，不要再像过去一样了。过去罗马教皇他的这种错谬宗教改革，只是把阴性称义把它改正过来，但是关于安息日的问题他没有把它恢复。所以有的人曾经问过马丁路德，为什么安息日你不把它更改过来呢？据说呢，我没看到确实材料，不知道小燕你是不是看到这方面，是吧？这个就是关于教皇更改安息日，有人问马丁路德为什么你不更改，他好像没有正面的回答这问题啊，是不是有这个资料啊？所以呢，我们安息日会呢是上帝特别叫扶起来的，补破口宗教改革没有完成的，我们要完成它。因此呢，这个儿女的特点就是守上帝诫命，这个守上帝诫命呢关键是在第四条上。到今天我们也知道其他的教派从第一条我们数到第十条，除了第四条他们都守的，难道他们杀人奸淫偷盗吗？不会的，但他们就是不守第四条。所以呢，守上帝诫命关键在第四条上，如果他们也守第四条，不是他们也成为守上帝诫命的了吗？他们因为不守第四条，他们就是不守戒的，因为我们守了第四条，我们就是守上帝诫命的。当然守第四条呢更重要的意义就是你守了第四条，是我们其他的九条也能守好。缺失安息日呢是一个十条诫命的重心，因为这一天叫我们成为圣洁，一个成圣的人其他的诫命他是不会违背的。所以安息日是成圣的一个上帝和我们中间的证据，也是借着安息日这24小时我们放下一切的操劳专心与主交往，确实可以达到一个
让我们能够成圣提高。一个人一心不能二用，像今天他们聚了会以后回家去了，上班上班，该做做什么，就是那么短短的聚会的时间，我们那不行。安息日整个时间成圣，从安息日开始就要放下自己的操劳啊，一点也不去想也不说，专心与主交往，这个一天给我们收获的是绝对超过那个几个小时的。因为事情的成就时间要保证，是吧？这一天的确是我们得福的日子啊。我们到下面可以再进一步的讲讲关于安息日遵守的问题。所以我们看到，我们就是预言当中所说的手上的诫命，有以赛亚预言。在以赛亚预言当中呢，还有一些很重要的，我们大家再看一下，就是56章，以赛亚56章第6节，以赛亚56章第6节，还有那些与耶和华联合的外邦人，要守要爱耶和华的名，要做他的仆人，就是凡守安息日不干犯又持守他约的人。再读下去，我必令他们到我的圣山，使他们在祷告我的殿中喜乐，他们的燔祭和平安祭在我坛上必蒙悦纳，因我的殿必成为万民祷告的殿。主耶和华就是召集以色列被赶散的说，在这被召集的人以外，我还要召集别人归并他们。这些召集别人归并他们的人什么人呢？就是那许多与上帝联合的外邦人，而且特别提出来是守安息日的。所以我们呢，就是以色列人补的那个缺啊，正是以色列人补的那个缺。保罗也提到这一件事。我们请大家看罗马书第十一章第25节，26节，一同来读。弟兄们，我不愿意你们不知道这奥秘，恐怕你们已聪明，就是以色列人有几分是硬心的，等到外邦人的数目填满了，于是以色列全家都要得救。如经上所记，必有一位救主从西安出来，要消除雅各家的一切罪恶。这地方你注意，几分硬着心的，那个数目填满了，这个填满数目的就是刚才读的以赛亚56章那些守安息的外邦人。那里就说，在以色列人以外上帝召集来的，和保罗所说的就是一致的。因此末世代得救的儿女，就是那个要加入守上帝诫命遵守安息日的，以及呢为耶稣做见证的。为耶稣做见证，我们知道就是有预言之灵，是吧？并不是在台上讲解见证，更深的意思就是有预言之灵。依据在什么地方？19章第10节，因为预言中的灵意乃是为耶稣做见证，很清楚啊。我们关于这一点呢，我们到下午的时候啊再加强一些啊。今天我上午呢就到这里一个概括，我们在下午还要更进一步的，一定要肯定知道圣经这些章节联系到一起，我们深知我们教会是上帝在这个时代所拣选的，都有圣经依据，因此我们所信的是非常踏实可靠。